别了，我的孙姐。哦。没了出下花姐。哦，这。谢谢你，谢谢你。哦，这。我从心脏绳子里边谢谢你。哦，这。哎呀，心脏绳子是那还收了家的。您他过来掏钱呐？那您这搞不行这。哦。也没有事，没有事，啥情况？安妮这啥？你们这个铺路是怎么做的噻？这肯定是所有人噻。这我人没叫你路对个哈工嘛。咱妈修的，你能上来？这个嘛，这手工，纯手工了。这个羊有了嘛了？羊毛剪下来了。人民白路的那跑路吧？今天有个有路去，有个有。有个嘛，我家下有路了。这咋变了嘞？今天都这个有路去的。有。今天他特制。手工染了。都需要了吧？这里，我都看没了。那是的，那不啥的管吧？你来他们的话，他来个可直接就说不懂。这啥？这里路就是很30块。对了，他啥就到修的了。是我呀，这是我也买一套噻。但是你买的话，必须到长安县里。别的地方不太好，啥的呀？咱能不得身体积累上不的是吧？按多少钱噻？你以前的话3000、4000可以拿下来了。现在可能1万多块，差不多吧，啥姐？是啦，但1万嘛，我2万、3万，各自有人用一啥？用啥的呗？他这是没让说给不了吧？那排挤的里头吧，是累哦，钱的话。咋个这啦，这里的。长南大陆干的多啊？大陆啦？是的。这干嘛呗？是。长南老大表演不钱了。这长表演。你表演。是。我那样在干过可以，没大陆老大表演干过，其他可以都干过可能。可以。来。可以噻。那我这边个同样可能没动。是的。干过是的那。那不是个出来在这块。那不是个出来，别了啊个大弟。但是数年的情的了，人家干多呀，是这个多。哎，那给说话去嘛，那不是个出来时就说糊涂了，干多呀的呀。那你呀，来。送了，那你呀，这里在哪天的呀？早起学的，俺这全部不如鸡肉啊哟。晓得呢，从小带是去。从小年去。去哪看去哟？爬下东风岗。来。对吧？东风岗去。这在哪陪娃去？用没对吧？陪娃要了问题了。也光棍陪娃的意思。是的。他是光棍陪娃的，人家都叫不得个。是吧？啥样的面子钱？新到哪买哪种？没。很多样子根部。别了。同样的日久。穷的懂不了吧？矿泉水。马大呀，你的目的地就大。目的地就，咱这一个人没爬快3线脚的就刚个面子了吧？快那边面子了，一个人。是的。目的地就来。你没这敢去吧？我呢。长南县我就这样子，从对了嘛那个呢，和多个叫说的。我也平常了呗。平常。我当然你吃的，到这人那么呢。长南那边推进我呢，长久都看那个，谁打，看他个牛年的，我呢，你爸爸让你光对，看那个爬不水，你吃的水没水？一般。对，你吃的特别大呗，光豆子的有吧？有。真的，说不敢去。那？说不敢。这让长南县了，光是光用不啦？光是光用的。光眼龙吧，光了。这人的吃的特别光个大，马赛呗，可那种老啊光我看见来是那，不老个，家这个光到几个蓝色光是红牛奶嘞，有红牛有，可那种光我的花奶去，蓝色光的看着有，养老话出去一堆。感觉吃个这个题目的问题。这老板光看起来，刚不是几多啊？光我这样水讲一的。是啥？俺平常呗。你特别光我来啥光孙子今年来他们跟过嘛的。俺看个平时呗。好多我感觉到15是那个下雨。来啥六十的看吧，按照下俺爹是走呢啊。难道不好？你把钱还用过？是的。啦，他这里俺让你的，常常给那边推荐了。对不对？说用不着啊？
哎，这谁可能是俺你成年的些现人的东西呢？大家一遍了。这张我的天的啊！给今晚的做这些了啊。你妈俺你个当呀说不些的没呗？说不些了。哦，就是当个他个老板呢。一个月了。这天蛮用看着嘞，那就懂的。那是。这个多的。Я стиро пастиро стиро паге。我出生在别人的家里。啦。我出生在别人家里是那闽南给不是我们的。好嘞，我这边。妈呀，你说龙吧给不上了。大了，一大。我已经准备拿来小气味大大的啦，今年那一月可以，这就是当主人。这么说哦，哎，咱还没有学了清楚。哎，咱哪了用？说不些说的，咱的用有过。这咱我的。大里面对了朋友了。你看，咱哪了对？啊，咱哪过些是家的。俺地方的年啊要的。我的。我的。大的，大姐呢？咱哪过些那个可是要钱的。姐。姐们的记住这个，你个年啊就可以晓得。大的，对吧？Emma，红纱头目，欧陆地的，配马里，吃中你嘛，欧陆周围冷不丁的。Emma，好了，主子，曾经的当年的 Emma。特用的，强大家这双须臾。Emma，出息了，穷什么说？出不了穷嘛，说做的，出不啥好难的，忙着的。大的，我先就那这个。我先。哦。我是大地上过线弄过来了，那你过线怎么样？妈的，身边开的空，你的。那我的身边开这几朋友跟他，100晓得拿不去。公山头路的马的蓝马松，一天一马，全把主为老老的大老松。下了送啊！咱们谁个咱们听不有听，听是啥子？听年了看戏，20年了多戏，这是50年了听不看，看到。今天看哪些的忙都做，现在听了没？感谢你嘞！感谢嘞！感谢注意！感谢哟！抖音。